闹台语讲新闻，世界大小事拢捌招闻。讲新闻闹台语，国内外大小事咱位头来讲起。讲到礼拜日，就是24节气的小满，嘛是热天第二个节气。古早人讲小满季望正岁，小满代表稻仔准备要结穗，到下一个节气望正的时，稻仔就会把穗。另外，有人讲小满雨水相赶，代表讲是每一户的雨季已经到位。这个节气食食嘛要特别注意。讲新闻闹台语，时间到主播陈彦伟。讲新闻闹台语，国内外大小事咱位头来讲起。大家好，我是陈彦伟。大家敢有发现最近的天气产生变化？最近是接近这24节气当中的这小满，啊，不过你敢知影这小满到底适合食啥款的物件？另外，甲小满有关系台语俗语又有啥物咧？今仔日闹台语讲新闻，都来找大家做伙来了解。第一张图，咱先来看卖，讲到这小满时间，就是伫这礼拜日，就是新历5月21。小满上名一句俗语，就是这个叫做是小满季望正岁，意思就是讲，这北部的稻仔开始来把秧，啊，毋过还未完全把甜，所以讲这稻仔开始来做季，一直到这望正的时阵，稻仔是生了一粒一粒，啊，毋过还未完全把甜。另外看卖，甲这雨水有关系，就是小满雨水嘛相赶。意思就是讲，台湾开始落这黄霜雨，水库的水位会愈来愈侪，会落愈来愈侪雨。另外看卖，这小满的时阵，到底适合食什款的物件咧？小满是热天第二个节气，这时阵天气会变了又够热又够湿。意思就是讲，这时阵较适合食较清的。爱食什么款的物件咧？亲像是这苦瓜，啊个这苦菜会当降火气。另外第二个会当食这绿豆，会当来解热来退凉。第三个就是大肠啊，会当帮助老肝，会当解热，另外会当帮助消化，另外会当食这物件来加强体质，帮助消化。好，另外看卖这小满到底有啥物款，甲这小满有关系的台语俗语咧，做伙来看。第一个就是讲小满雨水相赶。蚵仔爱赶，啊若无9条蚵仔煮一碗，意思就是讲开始落这黄霜雨的时阵，愈来愈侪这雨水，另外这时阵嘛是这蚵仔开始成长的时节，会当利用这雨水来帮助这蚵仔生了又够大粒又够好食。另外第二个来看卖，同款甲雨水有关系，就是小满每一号伫本岛种这花木该成补，意思就是讲一直落雨会当帮助这花木，或这花木生了又够大长又够好看。另外来看卖，若是小满拄到这夏季更成日，这时阵稻仔就可能都系这草莓啊拢总食了，爱提起农民一定爱特别注意。另外看卖上尾一个，就是大忙打袂开，梨啊满装水，意思就是讲，若是早起有大雾，若是拢总无散开，都可能迄天会落雨；啊，若是早起无大雾，而且真紧就散开，迄天都可能是好天。好，这就是一寡甲这小满有关系台语俗语，提供大家做回来参考。这就是今仔日闹台语讲新闻的时间。